永久的浪漫，希望在新的一年，就是大家在找寻自己梦想的时候，都可以带着这一份勇敢继续往前。送给你们永久的浪漫。
好久没有跟你来士林约会了，我想邀请您看主灯。我们这样公然约会好吗？可以把手借给我吗？我们一起来倒数10秒。现场的朋友们，享有在我。